哇，我们今天第一个行程是熊本动植物园。No body。对，熊本。One Piece。哦，One Piece 哦，是乔巴。啊，Seven。乔巴一起耶一下，大家。哎。棕熊。在做什么？哦，老虎哎！抱你上来看看好不好？老虎！哇！它的牙齿好尖哦。哇，它的手好，你看它的脚脚好大。哇，它的脚脚好大只哦，好大只哦！狮子，你们有看到狮子吗？有。哦，狮子它有鬃毛哎。鬃毛？对啊，它的头发好长哦。哦，狮子，它是不是很热？它一直吐舌头。犀牛在睡觉。哦，那我们去看其他的喽。动物啊！哦，猴子在爬。猴子在那里。哇！上面。猴子，是猴子哦。哦，你看，它在上面。哇！哦，你看，哦，好大只的猴子。哦，猴子跑来跑去。哇，它在荡啊荡。你看它在。猴子。哇！哇，这边的猴子很嗨耶。哇！它在荡啊荡。果子，浣熊在上，在果子。果子，哇！你看浣熊在做什么？它在吃东西耶。好，这边，你看。好，哦，抱歉，不舒服。那你这样看，你看得到吗？哦，有人捡石头哦。伦伦，嘿嘿哦，嘿嘿，那我们擦擦。虫虫。哦，对啊，伦伦。哎，好，妈妈先让它下来。要不要再来试试？哇，它跑走了，我们再来。好。哦，虫虫在这里。来再试试看吗？手臂。对呀，它在爬妈妈的手臂。爬妈妈手臂。对呀。哇，它要跑去哪里？自己做做。好，自己做做。那我们比耶。伦伦。耶！我的背包，在甩尾巴。对呀，对呀，好多树哦。对呀，我们走在森林里面。哇，大象，哇，非洲象。对，而且还有象牙，它象牙好长哦。这不是泰国象，非洲象。哇，好多只。哇，
哇！他走出来了，他要去哪里呀？他要去哪里？哦，跑步，你看跑步。哦，哇，长颈鹿跑步，哇，哈，它在吃树叶。哦，他们在亲亲哦。哦哦，所以是长颈鹿妈妈跟长颈鹿宝宝。好动感的一家人哦。耶！我妈今天要去熊本城，城本耶！我们一起耶耶耶！你不想，那妈妈跟你一起做好不好？好，妈妈跟你。下来吗？打鼓。耶耶！耶！过马路。哦，我们要来搭电车喽。
爸一起，我们拍照好不好？耶！不要哦，好哦。好，走。妈妈牵你右边。大河流哎，我们要去找大河流喽。瀑布哎。对。那你要爸爸一起入境啊？伦伦，我们一起看耶！看，我们看河流。哇，河流有大石头哎！哇，你看大石头。那我们等下就要去划船了哟，好吧？恶鬼较量的时候，恶鬼从山上把它亏啊！好。我们现在来划船喽，目标是瀑布这里，我们可不可以划去瀑布那里呢？爸爸，我们要去划，找去瀑布喽。啊，给大家环顾一下四周。认真划船的爸爸。看镜头，耶！爸爸一起来，耶！我们到阴凉处了。看看我的汗如雨下，哦，真是辛苦啊！哦，伦伦要去摸青苔吗？哦，哇，有一些虫虫哎，哦，有蚊子哦，朝瀑布迈进，瀑布，我们要往瀑布靠近了。小瀑布，哇！哦，我们进到，好酷哦！我们划船，划，耶！下雨了，被雨滴到了。我们家的掌舵手，我好凉哦，真的好舒服哦，终于有地势凉凉的感觉了。大瀑布，我们小瀑布，大石头，对呀。大石头，对，大石头。你要再靠近一点吗？我们靠近一点好不好？下雨了。下雨了。遇到你了，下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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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，好了，下雨了啊！那就对，那直接用嘴巴咬吗？剥皮。好，剥皮，好，剥皮。吃。没有。好，这个热色给妈妈。给爸爸，给妈妈。好，给妈妈，给妈妈，好，妈妈再给爸爸。
山在冒烟呢。我做乜咧？我做乜咧？我哋買盒子食個冇你就咁好喎。我看到那是乌云，乌云才凉凉了耶！终于下雨了，终于下雨了！哇，你看那是山，对啊，山在冒烟耶！耶！那么耶！